早晨起床，先烧上一壶开水喝一下，用户外灶烧。现在房车的电量还有78%。现在是洗着衣服啊。昨天呢是个大阴天儿，太阳能没补充多少电量，所以这个电还是得省着用。甘肃这边中午还是稍微热一点，中午还得开空调啊。咱们早晨吃啥呀？想吃啥？咱们去外边找牛肉面吃吧。想吃牛肉面了。多多吃不吃？好呀。好。我要喝免费的酸梅汤。哪有免费酸梅汤？那咱们等着，要不等衣服洗完了，把水加上了，出去换个地方。今天早上我超时了，跳广场舞的，跳了2个小时。哎，那昨天早晨怎么没开始跳呢？昨天下雨嘛。给房车加水、倒马桶，这就是男人的工作，已经搞完了。现在拿块抹布，把前风挡玻璃擦一下。这2天开的有点脏啊。哎，好了，出发。太阳能板上忘了没擦呀，全是泥呀。在这儿停了2个晚上，看一下是多少钱。咋没二维码呢？20块钱。他这儿有一个扫码的，你扫一下。我这门打不开，离车门太近了。下边那儿，再往下看。哎，这儿路面重新做了，好像是不好拐过去。刚走出2个路口，这儿就发现一个牛肉面馆。走。其实咱们这个 C 型车在城市里边开也没有想象的那么困难啊。九禅牛肉面，牛肉小饭，吃哪个呀？这个东西没见过，好像是疙瘩汤，上边放了2片牛肉。哦，是不是？吃哪个？让我尝一下。尝一下。牛肉小饭8块，小碗7块。有1块嘛？好像就是那种牛肉小饭，2大1小。这这是小碗啊。有香菜吗？算一点点。果然没有猜错啊，就是牛肉疙瘩汤嘛。味道还行啊。里边有牛肉片儿、豆腐，还有这个宽粉儿。这玩意儿吃饭是真慢呀。你看我。快吃完了。还有。快吃。感觉这个吃的怎么样？还可以啊，我刚好。味道还行，就是边吃着边让我想起了洛阳水席啊，灌了个水饱。现在我们逛一下市场，因为下一步准备去沙漠里边啊，给房车里要把生活物资得备齐了。听一起驻车的车友说是这儿附近有一个什么市场，车停这儿，咱们找一下。咱这个车屁股长，车尽量往前停啊。哎，网友说的那个叫啥市场？是不是对面这个市场？什么卖肉的隔壁，说是。就是。哦，对，肉都会。
肉都会隔壁。这些蔬菜都是打包好的，水果蔬菜。 4个火龙果9块9，油桃1包，这多少钱8块5， ？8块5，一份儿。 2个瓠子1块3。哎，这东西确实便宜啊。 8毛钱。 3个黄瓜8毛8。我们拿个篮子吧啊。啊。焖牛冰淇淋4个10块钱。这个平常一个卖多少钱？是不是要5块钱？咋这么便宜呢？这个超市？前2天在路边买的瓜，1斤2块钱，这儿是9毛钱，好便宜。这边的东西是又新鲜又便宜，买了一车的东西。我试一下。去沙漠里边就是要多备东西。回到房车，打开空调，把这些东西往冰箱里边整吧。来，一件一件递过来。金针菇塞在上边。榨菜放这儿，来。铺平。真聪明。现在把所有的食物都完美的收纳进了冰箱和柜子啊。现在咱们去驻车地啊。好。就去那个免费的吧。去免费的。反正收费的也是个吵，对吧？小娇今天早上没睡醒，没睡好，状态不是很好，先去驻车地休息了。到驻车地，我们3个人又上床午休了。大娃子，又看手机，不看了，好不好？休息一下眼睛。睡一会儿啊。再没有什么比夏天吹空调睡午觉更舒服了，是不是？是。我问朵娃着呢。我睡着了。好，我把你的手机没收。你睡吧。我没睡着呢。